我觉得我们明天就约7点在车站。那我们约南山门。OK。阿弟，那你呢？等一下，我还要再研究一下。你还要再研究什么啊？我们7点30分的高铁，7点见面，差不多啊。不是啊，你看我公车从这边下车，然后下来经过公园，然后厦门茶条安用的行。厦门茶条安用的行。没错。厦门茶条安用的行。茶条就是车站，用的行就是怎么走。请问车站要怎么走？厦门茶条安用的行，一起练习一遍。厦门茶条安用的行。厦门茶条安用的行。懂吼。阿弟，你再说一次好不好？厦门茶条安用的行。不是，你有没有觉得阿弟的表情很好笑啊？尤其是他问路的时候，眉毛超灵活的耶。有吗？有，好活泼。再来。我问你们两个哦，你们知道眉毛除了可以做表情之外，还有什么作用吗？眉毛。开心的时候，笑嘻嘻。难过的时候，哭了。生气的时候，生气了，耶！中乐透的时候，哈哈！奇怪了，我觉得眉毛好像除了做表情之外，没有什么用途哎。才不是，眉毛有很多功能哦，例如流汗的时候。眉毛可以挡住汗水，不让它流进眼睛里面。还有灰尘来的时候，眉毛可以挡住灰尘。哇，眉毛好重要！因为我们的眼睛很脆弱，所以眉毛除了有表情之外，还可以当我们眼睛的第一道屏障。原来如此。我原本还以为眉毛只有对我的外表有加分而已。阿弟，你会不会想太多啊？对呀，我看我们还是早点回去准备行李啊，明天很早集合呢。对，7点见哦，7点。不要迟到哦，7点茶条集合。茶条7点哦，拜拜。7点茶条。茶条，你们还没跟我说茶条安用的行啊？茶条怎么办啦？又要迷路了。